欢迎各位再次收看胡夫汽车的变形金刚分享时间，这是我们1567集的节目，现在时间是星期五的晚上，大概9点半，将近10点。这是我今天录制的第二集影片，上一部影片是 The Fallen， 但是这一集的影片我应该是在礼拜六才会把它在网络上做一个公布。那一天录两集的节目代表什么呢？代表我现在又是处于一个压力很巨大的一个状态啊。最近确实事情很多啊，有点小焦虑啊，那只好透过录变形金刚的影片来给大家聊聊天啊。这款 Rainbow 的话就是轰隆隆啊，那么当然有一些说法说到底这个 Rainbow 是红的还是蓝的，不管怎么样，反正玩具就是写它是一个 Rainbow。 那么这款玩具的话呢，今天拿到非常喜欢，虽然说我一拿到的时候呢，我拿起来一掰啊，我发现我操，这个手肘啊居然没有可动，我觉得有点小恼火啊，那就不就变成是只有这个根部能转动的一个状态吗？啊，翻到后面来看呢，看到这个空洞，我也是稍微有一点点啊，不是吧？又是官方的正常发挥了吗？但实际上啊，有时候啊，第一眼不怎么样，但是实际上摸索的时候，对，开第一眼看起来不怎样，摸过之后你就发现，哎，这款玩具其实相当的不赖。首先它的关节很紧实，一体性非常的好。那面雕也好看，红色的墨镜啊，然后有一张很坚毅的一个表情。头部的话呢是左右可以转动，手臂360度转动，腰身无法转，拳头不能转，脚前后膝盖可以动，没有接地，但是变形的时候呢鞋尖可以动一下啊。基本上的话呢可动是小比例玩具的一个标准了。 Decepticon 的标志呢在这个腹部这个地方。它的配件的话呢你可以选择把它搭载在手上，这个枪的话呢无法握在手中啊，你可以看到这个握在这里啊是不可能的，因为没有动啊。那如果你不愿意呢让它变成是一个双枪的一个战士的话啊，其实我觉得它双枪也是很好看啊，这样看上去好像可以对前方做一个扫射的一个样子。当然呢我更喜欢呢把它给安插在人物的后方啊，它在后方这个地方插上去啊，变成是一个飞行不对，不能讲飞行背包，就是一个对了，也算也有点飞行背包的感觉，毕竟两边有小翅膀，然后可以往前飞啊，然后又可以对前方发射炮弹的感觉。这样看上去之后啊，整个轰隆隆好像强壮了很多，战斗力有所提升啊。那么呢剩下的这个这个锤子嘛，它呢并不能够做一个伸缩，它就是一块零件而已，然后内部大量的厚胶，漆面也不是很好，它是在紫色的透明部件上面去涂一个蓝色的漆，那漆稍微厚了一些，那甚至有一些死角是没有涂上的。那么它在跟手臂的组合的话呢是只要以这个形象折到这个形象之后呢，用力的把它给扣进去啊，那插太进去的话呢拔出来就是有点难度了啊。这插进去的那一瞬间你就知道什么叫做国中生的紧实度啊，这个国中生的这个手头就是比较紧嘛，对不对？那你就把它堵进去吧。好，那这个形象呢看上去就很经典了，非常棒。从后面来看是这样，那整个的一个一体性还是很好的。那么它的一个标准的一个砸地的一个动作只需要做一点点屈膝就可以了。那两腿还是要稍微注意一下啊，它摆放的一个位置，因为它的一个整个人物啊，你除非你就是你还是要把它稍微往前面放一点，这样一来的话呢才能够有一个比较好的一个重心的表现，不然它容易往后倒啊。那我们就给各位这样看一下，还是很帅气的啊，这个可以重现合会，对不对？它合会上面有一个非常帅气的一个砸向地面的感觉。那我们可以把它朝向镜头看一下，那我头再抬高一点，然后再把镜头呢弄斜一点，这样子啊也是蛮好看的。这个玩具本身的卖相还是正面来说啊，是真的是没有什么问题的。虽然说一开始被他的一个手肘不能动啊，稍微让我有点无言。那我们把这个战锤给取下来，那取下来的时候呢，因为刚刚插得太进去了啊，拔出来就有点难分难舍了。那我们再把这个后面的武器给去除掉，我们就来进行一下啊，他的一个变形成磁带的一个形象啊，把头转180度之后。啊，后方这个空洞啊就理所当然的呢就是用来填补这里的啦。两手的话呢稍微转个角度之后啊，透过这个关节转上去，再来呢把脚合并过来，很简单啊，你就只需要把这个怎么样把转到同一个方向，
啊，这里看到这里蓝色，这里是蓝色，那就这样子踢上来，然后把这个鞋尖往上一扣就行了。这一侧也是一样，你不知道怎么转，好，你就是转到这个相同的颜色，把它配在一块就行了。那你可以看到这个地方有两个凸啊，正好要砸进这两个凹槽，就这样把它给扣进去。这里也是一样的，把它给扣进去。好，我们的这个磁带的一个形象就完成了，那非常简单的一个变形过程，然后大概就很薄的一片。然后我要提一下，它这个是 The Movie，是86年大电影的 Rainbow，所以它是给 G1 形象的音波搭配的。那目前这个电影 SS 的话，那个大黄蜂独立电影的那个 Voyage Class 那一款声波，这个磁带是放不进去的，我已经试过了。那如果你要试围城的话，你可以试一下围城那一款玩具，我藏的很柜子里头，我懒得去把它翻出来了啊。但是不管怎么说，啊，我印象中 The Movie 的赛尾应该是还没有推出啊 Voyage Class 的，这个应该至少要 Voyage Class 才能够比较好的正常的互动，那目前是没有的。那其他的配件很遗憾就没有办法互动了，那枪你顶多就是把它就扣在这里啊，但是我觉得并没有比较好看啊。那我还是比较推荐这款玩具啊，就关节的一个紧实度啊，还有一个干净利落的变形，丰富了配件啊，以一个小比例的玩具，然后附上了四个配件啊，这确实是比较少见的，玩起来颇舒雅，是近期官方很难得让我觉得值得第一时间入手的小比例玩具啊，非常的不错。那就今天给各位进行到这边，非常谢谢各位的收看，我们下期再见，拜拜。